好，咱们开始啊。第一件，考完试，唉声遍野，担惊受怕，公布完成绩怎么样？还是很理想吧？你说我们不过，谁还能过呀？我们来看这个三足鼎立的。我们给他导航一下，职业资格考试新的格局正在逐步形成，就我们基本建设，这叫三足鼎立。三足鼎立，这是稳定结构。建造时，按规范干好，把活干好。监理师按程序把施工管好，造价师按清单把账算对，简称三足鼎立，干管算。基本建设蛮干不管乱算的局面很快就终结了，一切走向正轨。随着中国梦的推进，我们必须做好知识和能量的储备。特别是，习总开始关注经济的时候，就知道我们基本建设的春天已经不远了。漫长的寒冬即将过去，这是经济大势，不得不知。建造时，你要不知道监理是怎么管的，你这个工程干起来就非常费劲，天天陷在纠纷的漩涡中。你得知道他是怎么管的。说那我怎么能知道呢？你除了考一建，你考监理啊，监理有监理的一套模式啊。监理师，如果你要不知道建造时是怎么干的，那你怎么能管好呢？外行管内行，看建造师，市场经济条件下，会干是前提，管好是过程，算账是结果。于是就出现了三证会师。会师到哪儿？建造师，你除项目经理，你除了建造师之外，另外两个证也要学精。我不是总给你举例子吗？我们就拿一个亿的工程来说，我去当项目经理，要比你当项目经理，至少我能多拿回1000万来。这1000万合情、合理、合法。那这是什么支撑的？造价支撑的。基本建设在新格局要求下，项目经理不仅是三证俱全，还要三证俱精。你就可以像诸葛亮似的，成天摇的那芭蕉扇，那钱就呼呼呼往施工企业的兜里边流。接踵而至的就是三证俱全、三证俱精。对于你个人来讲，像大项目、特大项目、副总、老总，老总后边我给了你6个点，你就想一想这个老总将来上哪儿去，你自己想去吧。你要不走正道，将来一定会有一个地方等着你。建造师考试科目三级多专，三级多专三加 N。
那加上个N，那最多就是10个专业呗。通过三级与监理造价对接，通过专业技术与施工现场对接，好，刚才那段话你可听清了，你要想当项目经理，建造师这是你的本职，你要职业，你要执政上岗，除此之外，监理师和造价师这两个证，你不仅仅是要拿证，你还得非常精通。先看实物，我们给他导航一下子。历年真题中的经典题，垃圾题不要做。历年真题当中有大量的垃圾题，经典题是实物考试的风向标。那垃圾题目出完一次，可能在有生之年就再也不出了。当然也是你通过96分的生命线。真题还有比历年真题中的经典题更好的吗？在搭建框架、实操细节、定时提醒三部曲之后，对历年真题中经典题反复训练几遍，一次性反复训练三遍之后看一看就行了，因为这一次性搞精了，原则上不会再忘，你搁那么半个月一个月看一下，85分的基础就不可动摇了。不是96分通过吗？那你85分记住，我们学习的极限按近两年，我们学习的极限就是85分。再往上走，极度困难。说那也通过不了啊。接着看，这85分我们称之为汗水分数。深入理解是前提，反复训练是过程，搭题模板是辅助。还差11分怎么办？只要别人有办法的，我们幼森一定会有办法。任何机构都没办法的时候，我们幼森的学员85分就恒等于96。在你们大脑当中，那个96是个数字，那96这是个模糊数字，你前面得加俩字儿，模糊数字。那18年19年你一看还不知道吗？说那模糊是什么意思？当所有当提出的很难很偏很怪，所有的信息又都没跑出来的时候，记住什么？拼的就是汗水。我们通过率 6% 的目标是不能变的，这那怎么办？表达宽松你一定，判断适当放宽，那一下不就提上来了吗？但这是有条件的，你必须得听话。指东打西肯定是不行的，体系上的精通那一定是前提，一定是压不住的。所以好多人靠最后的冲刺过时了，观念性的过时，战略性的失误。说靠什么呢？靠一个一个精通的体系。
来支撑着我们这85分。当然最后肯定我们也会不惜一切代价来浓缩提升这个考点啊，来浓缩这个考点，给大家再提高一点分数。那么考过试的人都知道，往往最后压了60个点，一个点没有。所以好多神压的人就把自己全都压进去了。04到19年真题中的经典题，必须按现行的法律法规标准规范进行体系上的改变，层出不穷的新的标准规范、新的法律法规，那原先那个题必须得进行改变，过时的题目和错误的题目不能擅自碰触，一旦碰触了有可能就毁掉你1年。所以有一些错题，为什么到时候我们还要让大家练一练呢？就在于你敢保证2020年不出错题啊？我给你布了，你跟着练了，你就知道考场一旦遇到这个情况，我们怎么能揣摩一下命题人他究竟是什么意思。就我们建筑而言，你看看哪年的第4题不是豁牙露齿、漏洞百出，甚至是错误。其中有一年居然在答第2问的时候得用第4问的结果，你见过这么出题的吗？所以我们反复呼吁没有用啊。我要是习总，就算是李总也行啊。结果现在整个左总没有用，不听。这种垃圾人还能去出题？那怎么年年错呢？不懂你别出啊。所以生气，然后剩下不着调的题，千年一遇的题考出1半来。好，我们授课是从根源上解决会干不会考、考场得分少这个通病，通过大量的与考试相关的实操，通过实操训练建立起感性的体系模型。你得有感性，你不能说我上来就背，那背吧，背死了，进而形成考证的定式题型。整个授课过程贯穿着理解为王，听我的课，你要背你就完蛋了。我的课是不用背，有一些非常重要的东西我让你说50遍，说完50遍你会发现永久性的不忘了，也就是让它形成在特别理解的基础上，让它形成无意识记忆。无意识记忆是不占你大脑空间的，而且它也是不忘的。你喝了1斤酒，1+1=2，你为什么1+1还知道等二呢？那是无意识的了已经。你喝了3斤酒，3×3=9，是不是你也能说出来啊？当然3斤啤酒啊。好，所以理解为王是成年人学习的方法。
对成年人而言，死记硬背，那就是你导致多年不能拿证的症结。你没发现现在大量的都是活体吗？背一背就背窜了，一周前背的东西，那么到一周后一个字都想不起来了，说为什么？你压根就没理解，不背就能通过，那你为什么非要去背呢？建筑市政基建三大实务主要内容概括如下，看一下分支分布。建筑实务，我的一个表列不下了，统计了五年的建筑实务。通用管理怎么考的？在哪儿考的？专业管理在哪儿考的？这是必须要融会贯通的瓶颈，这是必须借助大量的图片来理解的东西。当然水泥倒用不着拿个图片来看看让你知道这是水泥吧，那你要是说连水泥都不知道的话，那你白面知道吧，对吧？好，给大家统计出来的一个一个的点咱们就不用说它了。市政统计了一下这个技术部分，管理的部分呢，我们在钉钉群中再把结果给大家。机电，在机电这儿我们强调技术为王，19年超出想象的，远远超出想象的考了107分，在160分当中考了107分。还是那句话，忽悠也没有用，命题的这几个哥们儿，命题的这几个哥们儿，他根本不知道建造师是干什么的，这不成考总工了吗？所以你看看他13年是一个峰值，考70分到80分之间，我们认为占半数就已经偏大了。你看这小子，19年居然考了107分，而技术这一部分内容是本专业的还是相对好办的，不是本专业的，那确确实实一个点你得围绕着大量的图片，从不同的角度啊，你就不仅仅是一个工艺流程的问题了，你还得从设计，还得从材性，还得从工艺，又涉及到了这么多专业。好，机电，机电的管理，13年是最低的，19年仅次于13年。管理这一部分内容考70到80之间，这是正常的，这是我们的思路。那我们建造师他是潜在的项目经理，项目经理的核心任务是管理，是三控三管一协调，对吧？技术只是一个支撑，一个依托。相关法规标准，这就是一点点了。19年考了5分，13年考了7分，你看这个两级
都是极不正常的。好，我们来看，我们食物呢，就分成这么三大块，这就是大的框架，框架嘛。这是无论如何你得说50遍，三大块通用管理，就是不管是哪个专业，这些东西原则上都要遵照执行的，通用的，只是有所侧重而已。通用管理这5块内容就比较经典，招投标管理截断式纲领，你必须得知道三截断呢。程序是主线，一说招投标是在研究程序的，那程序你得放在脑子里边了。招标准备阶段先干什么后干什么，招投标阶段先干什么后干什么，截标成交的时候先干什么后干什么，在这个程序的基础上，在填充细节啊，我们一进考试是以找错为主导，给你几句话让你来找错，这一段话当中有几句话让你来找错，这种题型到时候我们要不特别深的练，但是得练，不练之后你到考试的速度提不起来，你不知道那个模板。合同管理，合同管理以前我们认为是软件，后来它开始变得有点硬了。以合同构成为纲领，三大块呗，以义务责任为主线，因为在我们国家不讲权利，对吧？他讲的是义务，你要不履行义务，你就要承担不利的法律后果，那就是责任。以8个简答题为主导，合同这的简答题也是比较乱的，但我们抓住这8个简答题不背啊，不去背，而是说他在问什么你首先知道，那么只要你想起一条来马上跟着一条就出来，只要这2条你写出来马上再跟进3条 OK 就够了，他80条你也不用管，你就1+1+3的模式，到时候我告诉你怎么这一条一下就能想起来，跟着一条就出来了，因为那是他的影子，对吧？然后再通过这2条一想这个点在说什么，就知道那3条就出来了。所以我们现在必须穷尽一切智慧，让大家在理解的基础上一提笔就能会写，这就是我们的任务，而不是说画一句话背下来，画一句话背下来，那是人脑子，那是成年人的人脑子，那是沟槽已经平了的人脑子，他能记下来吗？他一记一记不记乱了吗？说那我理解，我怎么理解？所以你得好好听课嘛，讲完课不完题，好好的跟针对题把课程给激活嘛。造价管理，这3个专业市政考的深，机电考的浅，建筑考的错，你看特色多具特色，对吧？他不是说故意把题出错了，他是出题的人不明白，以清单计价为纲领，
以工程价款为主线，以施工成本做辅助。你造价中的核心部分是什么？那是成本呢。等我们建筑教材当中那个成本写的那个烂呢，也不知道一会儿在天书当中抄来了一部分，一会儿又下了地狱，从地狱里边又拿来了一部分，一会儿跑国外去，从国外拿来一部分，所以这个成本写烂了。究竟是什么？什么是成本？规费算不算成本？税金算不算成本？烂套了，也可以叫烂透了。这地方说那怎么办？考你怎么办？流水施工，流水施工和网络计划这两个，我们认为是难中之最。特别是这两个结合的时候，全军覆没的格局就会形成。说那没了怎么办呢？灭了怎么办呢？灭了再点起来呗，灭了怎么办呢？流水施工作为施工现场组织施工的基本方式，其体系性极强，要求从体系框架到实操细节，从两类时间参数到四类基本题型，两周内到位。网络计划，网络计划就作为进度计划的一种表达方式，最突出的特点是逻辑。网络计划是讲逻辑的，当然流水施工也讲逻辑，但它不那么明显。通过秒定法瞬间确定各项工作的六个时间参数，作为重要的实操题，流水施工和网络计划都可以作为实操题。画图那就是实操题，你合同管理就很难考出实操题了，那还能让你打官司去？那怎么出啊？这题既可以进行工期优化、资源优化，也可以进行费用索赔和工期索赔。训练时间六周，这些是不能冲的，不能压的。简单的列个提纲，到图标掐住，招标准备干哪些事？招标投标干哪些事？结标成交干哪些事？先后次序不能颠倒。掌握的条款并不是很多，我们一见这造价掌握的条款就够了。我们是以实施条例为重点。当然这一块在相关法规那儿考个七八分，所以这一块内容呢，我们从实务角度来讲简单说一下，固定一下这个大体模板，细节的东西一脚就给它推到，一脚就给它踹到，踢到了相关法规里面去了。合同管理
合同管理尽管有检查体，但是我们还是从我们一建角度给他做好术语上的思维上的铺垫，这更重要。因为合同管理是个全局的，三控三管一协调都在合同管理里边体现着呢，一协调体现的少，对吧？因为在我们国家很多协调的东西拿不到桌面上来，对吧？那三控三管，啊，那都在合同这里边呢。所以合同管理它是个综合的文件。合同管理，我们沿着思路是按十个考点来分布它。换句话说，它在于建立起这么一套术语来，建立起管理的这么一套思路来。再说白一点，就是我们考试的文化底蕴。你说出话来，你是能拿到桌面上来的话呀。那个话是可以，你平时可以按白话来理解，但答题的时候你得有关键词，你没有关键词的不给你分啊。那么我们在这呢，就是在做好这一系列的铺垫，对吧？所以它的考点一，我们从构成开始，合同的构成，分两路，一路示范文本的构成，一路合同文件的构成。那当然这建筑去年就考了，对吧？而且是考的时间，一个时间，一直到最后最高人民法院的司法解释。那中间肯定各方的一般责任要交代，质量责任要交代，造价方面的事要交代，要细一点的交代。这里边要涉及的造价呀，底片约和清单对接呀，啊，那进度还有什么肯定得交代啊，那安全环保包括争议的解决违约责任，哎，沿着一个管理的思路来讲，这是合同管理这一块内容。那么哪个部位能够出简答题，那个部位一定是极为重要，不是让你背那个简答题，而是我说完之后你一张嘴就是八个字七个字六个字，因为这已经明明白白了。比如说业主也就是发报人，你说他的责任和义务是什么呢？啊，你说业主的责任是什么呢？你上来付款你得给钱呢，你别说给钱，得说付款，这是不是他的最基本的义务啊？各类合同款项啊，包括预付款、进度款、变更款、签证款、索赔款，你得各类款项得付款呢。可是你看我们的文本写的那玩意儿，看了半天也找不着付款那俩字，这是你最基本的义务，办证、工程主要的证件是你业主去办的，包括各类手续啊，那质量监督手续你不去办谁办呢？啊，那各类许可证你不去办谁办呢？当然施工单位的安全生产许可证那是施工单位它资质性质的，那施工单位它去办的。咱们说工程相关的证件和手续啊，那临时用地谁办呢？啊，那临时用水临时用电谁办呢？那这些东西那到时候我们一讲你会发现，哦，就这么点事。付款办证提供什么？提供一系列的资料啊，勘察报告不提供啊，设计文件不提供啊，地下管网线网周边建筑物构筑物的基础工程那就基础图纸你不给人家提供啊，那施工现场三通一平也好，十通一平也好，这条件不得给人家提供啊？哎，提供，这是你的义务，你要干，把这事干好，不干干不好，你要承担责任。协调，协调，说协调不是监理的事吗？监理主要是对内部的协调，内部。那对外部的协调是你业主
你的职责呀。说那我委托别人去干行不行？那可以，但你别忘了，那是你的事，你委托别人干了，组织。这业主组织什么？基本上我们认为就是，开始的时候他组织一个事儿，到最后的时候他再组织一个事儿，就完了。他就组织这么俩事，过程当中大量组织的事都是监理，还有一部分组织的事是你承包人。你看像这些东西，那等我们讲完这个课你就知道，哦，像这些东西不用背呀，这东西你背它干啥呀？那一想想这些，那考检拿我们也不怕它呀，对吧？说考吗？当然考了，怎么不考？那年不考了分包人的义务有哪些吗？哎，合同管理。所以合同管理给大家用一天的时间，在于建立起这种语言上的底蕴。当然从监理的角度来讲，那监理它是直接考在里面这个东西，我们一件考的没有监理考的那么多啊。那监理在合同这儿会那会大考特考，专门有一门课叫合同管理嘛，对吧？那在案例当中也大考啊。合同造价，造价管理，造价管理就是两个文件，一个文件是清单，国家标准，配合清单的还有一个监工程，监工程费的构成与计算，44号文件是配合清单的。清单就交代了什么呢？清单就交代了这么五个清单呗。实体，你干工程为了什么？不是为了形成实体吗？你先把最重要的突出出来啊。就像业主，你最重要的责任是什么？最重要的责任是给钱，对吧？是付款，你先把它突出出来。说那想形成实体，想形成实体，你能离开措施吗？那就措施项目清单呗，它不构成实体。脚手架模板将来就拆了，那围挡将来就扒了，对吧？措施。除了这两个，还有其他项目，其他项目是过渡项目。招投标的时候不能预计，不能准确预计的过度的规税，那这就是五个清单。这五个清单那我们怎么造价呢？形成四张表来造价，它是一张表，它可以叫一张表，也可以叫两张表。如果叫两张表，其中单价措施项目费就放到实体里边，和实体长得一样。其他项目清单，规税合二为一，来一个规费税金项目清单与计价表。这当中的每一个概念我要给你交代清了，再给你示例它怎么考。在这个清单这儿，我们一件考的比监理稍简单一点，但是你要不特别清楚，他出出错题来你不回答，他这个错题出出来，真的建造价的人来答这题都答不了。当然你听完课又很精了，相应的一些错题练过了，你敢保证2020年他不出错题？照错不误，不信咱们就看着，咱们就拭目以待，对吧？看九月份考完试，看是不是又错了，对吧？那所以说，当然造价对清单的研究，那要比我们一件和监理那要深。清单我要讲一天，不单纯是为了我们实务。他那个八九分，同时我们要兼顾工程经济这一块啊，兼顾工程。一单清单44号文件融会贯通，工程经济第三章
的核心，我们就给它打通它的核心了。当然它还有些边角，这是说我们造价这一块。等流水这个体系极难，是它的术语极为霸气。我们从依次要走完四大步，第一大步叫程序概念。为什么叫程序概念？因为概念和概念之间有内在联系。第一个概念不引出，你不要交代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就是这样。所以这一块内容要像听歌曲一样反复听它十遍。开始你一次性就听它三遍，你别给我加快，透了，真的能说出来了，就像外语似的，这个玩意比外语还难。说我这儿的语感建立起来了，三遍，关键地方写，因为过程当中我在讲课过程当中会有相应的很多题，来激活这些概念。在它的基础上，我们要研究时间参数。流水的时间参数可以和网络计划的时间参数 PK， 甚至它比网络计划的时间参数更难懂。我现在先给你打上预防针啊，打上预防针。时间参数三主三辅六参数，然后是四类流水。好多人听了多少年还喊三类流水，你喊三类流水那是什么层次啊？关键就在第四类流水，它能出出难题来。那最后就四类题型呗，有四类流水不对应了四类题型了，每一类流水都对应它的题型了。其中第三类流水、第四类流水转化，这个点就很容易和网络计划结合起来。当然，第二类流水也很容易和网络计划结合起来。万万没想到，造价19年出了个等节奏，就第一类流水和网络计划结合出来的难题。那个题难就难在网络上了。网络计划我就不展开了，它依然得按程序来走，依然要交代程序概念，要交代一个特别的方法叫秒定法，要交代时间参数，要交代八类题型。作为我们一件考不了那么多，但有四个题型是必须要到位的。连着从13年开始啊，从14年开始到19年，连着这么多年没有出难题了，那你可要小心2020了，真的有可能这一个题就让你全军覆没。你要不服的话，你回去做13年那个案例一，你做一做试试。好，我们来看第二部分，专业管理。这部分叫通用，就是因为这十大专业基本上都要涉及，只是侧重点不同，所以它叫通用。
通用还在于监理造价都要设计，也是深浅不同。第二部分叫专业管理，就是说是管理的事先定啊，但不同的专业的专业差异已经比较大了，不同部委同一个部委，你像我们住建部的，它本身也有差异，你市政工程机电工程它的专业管理和建筑工程就有差异，这个差异就不小了。但尽管这样，专业管理的三大支柱还是不变的。针对实体工程进行的质量管理，一说质量管理，你不要乱喊瞎喊，那是针对实体永久工程的实体来进行管理的。针对措施项目，我们进行的不是质量管理，是安全管理。一说安全管理，它针对的是措施项目，是吧？你基坑支护也好，你降水也好，啊，你脚手架也好，你模板也好，你看是不是都是措施项目？针对文明施工进行的现场管理，这个文明施工我们就涵盖了环境保护。我从理论上给你这么交代，实际上从另一个角度说，文明施工它也是安全管理的一部分，那是从另一个角度说的。但我们现在让它啊，三点定一个平面，所以我们说这三大支柱，实体进行的是质量管理，措施进行的是安全管理，文明施工进行的是现场管理。那这个大的体，这个大的框架，你得建立起来啊。作为实操题和案例题最重要的题根，要求考生对这三部分精益求精。质量管理前中后很多，但它的主线是验收规范。安全管理那个检查标准是它的纲领，检查标准兵分十九路，合成十一张表，其中前十张是分表，最后一张是汇总表，确定安全等级。所以这个安全检查这的标准，安全这本来是极为重要的，应当大考特考。但我们不是还有安全工程师的吗？所以在安全这它并不是大考特考的，考是肯定的。现场以文明施工为中心，文明施工有广义的文明施工，有狭义的文明施工。狭义的文明施工不包括环境保护，那广义的文明施工那什么都可以放到这里边来，对吧？那文明施工就成了个大框了。进行全过程全方位全要素全面的专业管理，所以这个专业管理在这儿，我们强调，强调什么？就强调这三大支柱，因为有建筑、有市政、有机电，让他们统一起来很费劲，因为它侧重点也不一样啊，它的侧重点也不一样。那么我们再看第三部分，专业技术。专业技术呢，从建筑的角度来讲，它分得清晰，
当然机电和市政它也清晰，套路不一样。市政是按专业走，按工程类别走。那么我们建筑说，工程设计的聚焦点是建筑设计和结构设计，工程材料的聚焦点是结构材料和装修材料，工程施工的聚焦点是五大分布工程和质量通病的防治。你等你机电和市政就是各个专业，一个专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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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么排的，你像市政就是先路后桥再城轨，先路后桥再城轨。再看专业技术部分是实务命题的支撑体系，90%的客观题是来自于技术。客观题我们不是40分吗？4936分是来自于技术，还那有那几分那就来自于管理呗，啊，来自于管理呗。部分实操题和案例题也来自于专业技术。我们统计的结果，建筑专业技术建筑实务当中在65分，不是65%啊，说65分左右，市政85分左右，机电95分左右。你看明显你就感觉到建筑才是正统，这是最大的。所有的那九个专业你 CGM 起来之后你也没有建筑的人多呀，对吧？所以建筑这是正统的啊，这是正统的。但是他老出错题也愁死人啊，也愁死人。那我们就深度，他哪个地方容易出错题我们就深度研究他呗，那要高精度的掌握住他呗，再练一练错题，到考场一看，哦，他又错了，他想让你怎么错你就按他那个思路走就得了呗，对吧？好，那么在这儿咱们交代一下这个质量安全两条腿，两条硬腿，还有一条软腿，现场现场现场现在也不怎么软了，内容也越来越多了。质量先知道它针对的是实体，它走的是技术标准规范，当然它也有它的验收规范啊，有施工技术规范，它也有验收规范，但它靠近的是技术。质量的核心在验收，在验收，验收的组织谁来组织验收，反正不是你施工单位。我们说过程验收是监理来组织，结果最后那一次验收是由业主参加验收的标准这一块内容。我在后期用半天的时间专门来讲质量，那当然就得从质量管理条例来切入了，从五方责任主体来切入，一直到统一标准。因为这一部分内容它同时涉及，不仅是我们案例当中，它同时涉及到我们的相关法规，涉及到相关法规当中在质量这儿考的分值也不低，我们一会儿一看就知道了啊，也得6-7分7-8分这样。还涉及到我们项目管理，在这儿一般也能考到4分5分这样，所以这要形成一个体系。
但安全它针对的是各类措施项目。安全检查，你看我们没很少说安全验收，你看质量既有检查也有验收，你不检查怎么验收的？而安全我们一般都关联着安全检查，所以它那个标准就叫安全检查标准。安全检查标准，这是住建部出的这么一个标准，海也是海阔天空，但它再海啊，那再海它也有个套路吧，它这个套路它上来搞出一个莫名其妙的东西叫安全管理分项，就是那些软件，什么这个失主啊，什么那个方案呢、啊，什么这个责任制啊，哎，他搞出这么一个软件来，这一张表。那么在这儿呢，他为什么海阔天空呢？他把文明施工作为他的一个分项，那倒可以。文明施工又兵分十路，这就是那个狭义的文明施工了。远看看到了围挡，围挡就是文明施工的一个子项。走近了一看，找到了，进不去，哈，你得走门，所以它是封闭管理。好不容易找了门进去，往下一看，施工场地；往左一看，办公宿舍；往右一看，材料堆场，转圈一看，消防设施、防火设施，哎，看它文明施工，它有它特定内涵的十方面。然后就是林电、施工用电。施工用电，那你从开工之前就得用啊。开始，基坑，啊。模板，你有钢筋混凝土工程，你有模板呢。然后脚手，脚手架呀，脚手架又分成八类脚手架，等等吧。你看，这个安全检查标准，至少它是十张分表，你总体上要把握一下。去年各大机构在那一顿深压，括弧一分没有。那2020你就小心了，对吧？你就要小心了。那么在安全这儿还有一个重头戏的文件叫微大工程，比微大工程更加危险的叫超微大工程，简称超大工程。这个东西也是预计19年他应当大考，括弧他也没有大考出来啊，那2020就得准备他大考了呗啊，就得准备了。他当然他就为什么要先交代这个全局的东西呢？因为这个微大工程当中大部分都在这个安全检查里边，你像脚手架、模板、起重吊装，对吧？哎，那你本身又是微大工程里面的，哎，所以像安全这呢，要求你这个框架很清晰。当然这里边，它这个安全检查标准，我们讲完之后，它书上给罗列了那么一个系列很大的那么一个篇幅，啊，很大的那么一个篇幅。那当中特别重要的点，我们要给它仔细交代，不是特别重要的点。那个里边没法戒备，那没法戒备，那几乎都是条，一条一条一条又一条，你它都是条，对吧？但是一些特别重要的点，我们要有用套路来给它走一些术语吧，啊，你像各类临边，你如何进行安全防护，对吧？
各类动口如何进行安全防护啊？哎，好，那么是我们在这个在这儿先给大家这么打开一下思路，那接着就得一部分一部分来走了。我们再说客观题，我们这张卷单选20，瞪圆眼珠听清了这回啊，不仅仅是我们这张卷，那公共课都是客观题，所以我在这教在这些技巧用于公共课是没有问题的。单选题的规则，四个备选项中只有一个最符合题，在1999年的时候，这个规则是新定的。1999年之前不是有试，那就监理就考了，对吧？监理从97年就考了，到1999年的时候，这个规则一直延续到现在就不变了。1998年的时候，那时候当然还没有意见呢啊，那时候是监理和造假，是只有一个正确的。后来发现不行，万一都不正确怎么办？嘿嘿，刚才说来个有一个最符合题，这回你就没招了吧？这完全是中国语言，看到了吧？最符合题，四选一。说这个单选还有什么技巧啊？当然有了，你听清了啊，在考场上题干读三遍，多数啊，那一翻两瞪眼的你就不用读三遍了。说备案多长时间，神看看什么备案，对吧？说竣工验收备案那就15天呗，你还读三遍有什么用呢？啊，我说多数题目你要题干读三遍，细想三秒钟，看全备选项，你那是在考场，你看全了那个备选项，你着急忙慌啊，这样你本着这一条要求，你就有可能多得个100分当中啊，你多得个3分5分的。这一条规则很重要的。那我现在也就是20分的标准，多得，那你20分的标准你不用听，呵呵，你听啥也没有用，我告诉你。接着例外，没有复习到的点先放行。就我们实务来讲，有可能在案例部分就对它就构成提示了。当然要说都能在案例当中都能想到单选题，对单选题构成提示了，那你想一想那得多厉害的人呢，他不提示我们都会了，对不对？哎，但是确实是存在这个情况啊。技巧，设置计算题的目的不是让你进行微积分计算，它计算题的目的是通过数字来考核你的概念，你听清了，是通过数字考概念的。所以我拿过那个计算题来，我一看多数啊，我一看就知道哪个答案对，我也没记，因为它是通过数字来考概念。设置图形题的目的在于考现场的应知应会，我们选择题当中也有图形啊，综合单选在于考核你的语感啊，包括你管理的语感，包括你技术专业的语感啊，就我们这张卷啊，这张卷是当然就是你的专业技术，主要是你的专业技术了，而其他的公共课那就是你那一科，你对这一个科目综合的语感怎么样。你像为什么说合同管理要给大家交代一天呢，就于在于我们建立起这种专业管理性的或者技术专业性的语感来。有正反选项，说这 ABCD 这四个答案当中有两个，一个是往东走一个往西走，好了，
你就记住，只有这个往东走和往西走的，剩下那俩就不要了，就在这一个，要么往东走，要么往西走，因为它反向，这叫正反选项。有正反选项的单选，其正确答案必是正反两个当中的一个，那至少你排除了 50% 吧，那剩下这俩，剩下这俩偏题必须的选项概率高。单选题如果说有什么特别的技巧，就是多数题你要读三遍题干，有的你得拿着笔在他那个卷子上写一写，因为你特别是一开始进到考场，你有可能还没在状态呢，你写一写能读进去了，一开始别着急，对吧？一开始你两分钟答一个题就没问题，对吧？好，那么正反选项在这一张卷当中，就是公共课的一张卷当中，往往会有那么个啊三五个五七八个可能啊，在对选项当中，就是一个是正一个是反，那你就选这俩呗，别的你就不要管了。多选题麻烦在多选题，对吧？多选题我们现在这么说完了，在给你不提的时候，相关的师资会反复强调，最后要求你对这个多选题的规则，单选题简单的，对吧？它没有太多的技巧啊，对多选题这个技巧你融会贯通，形成无意识的去理解。第一个规则，至少两个备选项是正确的，这是前提。第二个规则，至少一个备选项是错误的，你看由圈一到圈带箭头的。第三个规则，错选不得分。第四个规则，少选每个备选项得 0.5 分。好多人还问，说那我多选题我就选了一个，选对了给不给 0.5 分啊？那规则在这呢，你说你说你这个话问的，多少人问，不止一个人，你要就选了一个，选对了就给你 0.5。 但原则上我不主张选一个，那所以我已经这个把分算完了，我就差点 0.5 了，那你就选一个，那你就选一个，对吧？我已经95了，我已经算完了，我再加上 0.5 我就等于96了。你能精算到这个程度也可以，也可以，问题是你是神呐，啊，这是人类能算得了的吗？对吧？因为 95.5 就一定会进上96， 95就不进。你95要进，那94为什么不进呢？那不情等起争议吗？好，那么这是看这四个规则，给我写五遍，是带程序的。依据圈一，如果用排除法已经确定排除三个备选项，这三个备选项不对，我们用排除法。等到我们在钉钉群给你布题的时候，就会专门把这类题给你布上几个，剩下的两个就必须全写。为什么？这是依据圈一，至少有两个备选项是正确的。依据圈二，如果每个备选项均不能排除，五个答案都对，这时候你闹心的时候来了，闹心呐，闹心，这叫闹心。五个都不能排除，先说。说明这个点你基本上掌握了，但你没有完全掌握到位。在考场上怎么办？在考场上怎么办？必须按照圈二的原则执行。圈二是什么？至少有一个备选项是错误的。我看了五个答案还是都对。因为我们选择题就连我们公共课都给你交代了啊，
你说这时候怎么办吧？到丁丁群我给你讲课的时候你好好听啊。依据第三个规则，如果已经选定了两个正确的备选项，第三个不能确定，那还用说吗？执行圈三的规则。圈三是什么？错选不得分。你认定两个对了，那第三个你不确定就一定不能谈。依据圈四，如果该考点是根本就没有复习到的极偏的专业知识，在考场上你应该怎么办呢？按照圈四执行。我压根就不知道，我没复习到这个点，我们不可能都复习到，你听清了啊。就他这几本书语无伦次错误百出的书，我们这个大脑需要是我们现在这个大脑的容量的一万倍，我们才能把这个书装到脑子里边。装到脑子里边，我们依然有的也选不了，因为他前面这么说，他后面这么说，他不一致，对吧？所以那怎么办呢？那就执行圈四这个规则吧。你就别先蒙两个了啊。是我不主张你答一个，但你根本就不知道这个事儿是在干什么的，那你就执行圈四。说执行圈四怎么？那执行圈四怎么办？那你选一个就得了呗。万一是这个情况呢？说那不是，我现在已经得了 94.5 了，再加上这 0.5 是 95， 那不还等于0吗？那问题是你一会儿要再遇到一个的题呢，对不对？好，就我们实物而言，出现这个括弧五的情况并不大。我们实物是在单选和多选这儿，你可千万不要说那选择题才40分，那案例题120分，哪一个重要哪一个不重要啊？你想到的都是错的。这40分要比这120分更重要。为什么？我在丁丁群讲课的时候你好好听啊，为什么？好，上述一系列怎么办？考生你要参照历年真题精解中的应试技巧，不同章节有不同的选定方法，不同的科目也有不同科目的选择方法，但总的原则是胆大心细，规则定。规则在哪？无法排除 A、E 定。什么意思？我现在不说，你自己把这话先背下来。两个不定，两个确定，不选三。这两个已经确定了，第三个不能确定，你不能选。完全不知 C 上听。打过麻将吗？上听了 C 上听。该原则适合于公共课。A 对，肯定。C、D、E 肯定不对。B 怎么办？没问题了吧？规则在哪？B、D、E 肯定不对。剩 A、C 不知道怎么办？不用说了吧？第一肯定不对 ，A、B、C 都叫不准，怎么办？怎么办？A、B、C、D、E 都对，感觉又读了一遍，还是都对。哪一个也舍不得扔，怎么办？怎么办？说。
明白了吗？五个答案哪个都不知道，不知道在问啥，怎么办？明白了吧？明白啥明白？好，多选题，我们在钉钉群中操练的时候，会把这些规则给大家交代清了，反反复复交代。注意，这是从概率的统计学角度得出的。主观题，分值分布，满分120，前三每题20分，后二每题30分，合到一起，这不正好120吗？前案例题的前提背景，上来交代的这个背景，可能是2段，可能3段，可能是5段。每个案例分析中第一半第一段称之为前提背景。早些年的题目除了招投标微大工程部分外，前提背景一般不适合，与核心背景也没什么关联，所以早些年的时候前提背景就是个要引子。你看人家监理的前提背景简单吧，监理前提背景某施工合同履行过程中发生了如下事件，冒号，简单吧？这是监理的前提背景。我们一见不至于这么简单，不至于这么简单，他总得给你整个地下18层，地上2层，不是啊，说反了，地下2层，地上18层，他总得给你整这么个背景，框架剪力墙结构或者矿孔结构，对吧？哎，他总得给你整出一点东西来。好，但近5年的题目前提背景开始作为引向条件，在答案中必须考虑。那具体在案例的时候我们再说啊，怎么考虑这个问题啊。核心背景，14年以前每年案例题中会设24个左右的时间，哎，24个，15年开始到32个，从24到32，这个增的就有点太大了吧。而19年考了34个时间，就导致了很多只问，你不用说为什么，你也不用说理由，你就说正不正确，妥不妥当就是了。题量突增，致使很多考生答不完题。加大题量，这也是控制通过率的一项重要措施。每个案例题中事件与事件之间关不关联呢？听清了，建筑是以关联以不关联为原则，以关联为例外，市政则多数是关联的。在这一个案例题当中，基本题型根据问题的设问方法和答题模板，把案例分析部分的题型划分成六类。实操找错3主打，因为有2类找错，你脑子里边得一说找错分2路，清清楚楚，历历在目。简答计算3类图，那这3类图，一个是通用管理的，通用管理能考你图的进度，那是最好考的，对吧？专业管理能考你图的，那就多了，模板不能考你啊，脚手架不能考你啊，对吧？那现场平面布置不能考你啊，啊，还有技术那就更多了。3类图，你分成这都是从专业角度来分的啊，从我们的知识体系来角度来分的。实操题，实务考试的实操题体现在3个方面。通用管理，
航道图和网络图的绘制，这还是第一2020年，这还是第一重点的深入研究两周，不仅解决实务当中的，也考出这一小问实操来，那也就是4到6分啊，4到6分。但是如果这个图你画不出来，后续你做不了啊，对吧？同时为项目管理中的10分奠定基础。专业管理主要表现在围挡啊、大门啊、道路啊、堆场啊这些的平面布置图。这个2020年要考，就是考里面的细部了，整体上它不会再考了。基坑监测点的平面布置，那这就是我们建筑的呗，对吧？哎，专业技术方面区分不同的专业有所侧重。开口找错就开口了，你可以多找，但是因此你得出多多益善的结论来就大错特错了。首先是开口找错，指出不妥之处，问法可以是错误之处，可以是违规之处、不足之处、存在问题之处等，说明理由并写出做法。你仔细看看这个1分论、2分论和3分论不一样的，19年大量的考的是一分论，我就让你找出不妥，我没让你说理由，说呢，说还是不说呢？不一定不说，但当你一看题量这么大的时候，那是没法说的。说为什么？因为没法设分，你又没问我，我就不写了。这儿究竟找几个错？有的题是很明确的，有的题可分可合，这一块你要仔细看一下。这涉及到我们平时养成一种揣摩的习惯。那么闭口找错，那就妥当就是妥当，不妥当就不妥当呗。叫不准的怎么办？那叫不准的也得蒙一个呀，是妥当还是不妥当啊？到时候我们结合不同的题目，你在读的时候你要产生一种感觉啊，就是你得有一定的语感。不论开口找错还是闭口找错，你得进行7天的专题训练。我们就不是7天了，我们是周 1、周 3、周 5，在很多题当中都会给你出现这个东西，你就练呗，对吧？练完之后我给你答案，我给你讲，那就是说咱隔一天就又开始练了，那就从另一个角度来练了啊。这是我们的主打题。简答题，这不是最恼火的题吗？当你把最恼火的题学到说最愉快，学到说最愉快，那你就进状态了。这是实务的主导题，范围之广你是无能为力的，需要通过对历年真题的演练、演变、延伸，你掌握30个左右还是没有问题的吧？你错了，你有问题。就我们现在进状态的人，要是能背到这么8、9个再背，你就会发现第一个又忘了。这叫这个脑子怎么样？过饱和。没忘我们初中学过饱和溶液吧？你进来多少，那边就出去多少。说什么东西它就不出去呢？理解啊。更重要的是，根据历年真题的上下文和上下背景，固定简答题的思维方式，
简答题的思维方式得固定，这是最重要的一个事。说那怎么固定啊？到时候我告诉你怎么固定。那么简答题有多少个呢？纯粹意义上的四五条的简答题，十条八条当中给了你一些让你补齐，还有二十来条的给了你三两条，那当然你补不齐了，补不齐怎么办？哎，到时候我们再给大家领大家练题的时候，你就知道，哦，遇到这类题，这就是补不齐的简答题。程序上的简答题，这个简单呢，这类问题是管理考点中常见的类型，比如项目管理实施规划的编制程序，你只要能想起一步来，到时候我就能让你想起第二步、第三步、第四步啊。成本管理的程序，质量安全环保合同风险管理的程序，你最基本的你能知道 PDCA 吧？要 PDCA 都不知道了，那你就麻烦了，那你就说呗，只要批了一下，你会发现跟的 DCA 也就出来了，对不对？这类题目要找出前中后的规律，有极强的逻辑性，当然也有一些异类的程序啊。异类程序说噪声扰民项目经理如何处理，基坑建槽时发现软弱下过层如何处理。哎，你看这些就不是 PDCA 的事了，所以但是它也是程序性的。工业流程方面的简答题，这个关键点，它不是说海阔天空啊，它就那么几个关键的，啊，施工现场的简答题，这类题呢，就像小作文一样，平时我们要练一练小作文，你不练练小作文，大量的活题。我们叫活题，命题人说这是实操，哼，对吧？那你连个小作文都写不了，对吧？填空题，这是工艺流程的一类考法，给了你一个流程，给你留的一个圈一，又搁了几步，又给你留了个圈二，又搁了几步，又给你留了个圈三，下边足球就踢给你了，圈一是什么？圈二是什么？圈三是什么？当然这种题在市政呢那是常来常往的计算题。实务计算题背景主要依附着五大管理体系。清单计价、成本管理、成本要素管理、这三部分。就我们建筑而言，它的第四题，这是它的框架，措施它的主要方向。流水施工网络计划，这俩今年要是实操的话，它会出现在第一题，它要不是实操的话，它就出现在第二题。所谓实操就是让你画图，体系性的计算需要参照历年真题投入一定的精力，因为体系知识的逻辑性极强，考前冲刺对体系是无能为力的，要么放弃要么学精。体系要是放弃了，就意味着明年的同一时间同一地点我们再见，所以体系难知道，耗时费力不得好，那我就莫不如呢拿了书咣咣咣给你一顿画一顿念，回去背去吧。那体系能突破吗？你背的那个东西又不考啊！你记住，你背的那东西不考，因为命题人知道你背什么啊。命题人和我们就是猫捉老鼠
那猫远远的已经瞄住那个老鼠了，瞄盯住你了。计算题能否顺利通过，这是平静。历年真题有很强的借鉴意义，建议考生按框架体系整理历年真题中的计算题，带着系列问题去学习每一个体系中的每一个考点。好，咱们休息会儿。